林老师啊，窦娥到底有啥冤啊？你今天可以给我们讲讲呗？就不能给我上节正经课吗？老师啊，这就是正经课，我们就喜欢听这种民间故事。你们就喜欢听故事吧？那好吧，今天啊，老师来给你们讲一讲窦娥的故事啊。相信很多人呀都说过一句话，我比窦娥还冤呢。窦娥到底有啥冤？99%的人呀都说不上来，反正就知道她是最冤的，天下第一冤，没有人比他的冤情更大。窦娥啊，是元代的戏曲家关汉卿的杂剧《感天动地窦娥冤》中的一个人物。哎，林老师啊，窦娥到底有什么冤情啊？什么冤情啊？这个呀，要从元朝的一个初年说起了。江苏省淮安市啊，有个叫楚州的地方，窦娥本来就是一个苦命的小女孩啊，3岁丧母，与父亲窦天章相依为命。窦天章啊，是一介书生，没有别的本事，只会读书。他想上京啊去考取功名，无奈连路费都没有，于是啊就找当地的蔡伯伯借了20两银子。后来呀，窦天章因为还不上这20两银子，就把窦娥卖给了蔡伯伯当童养媳，由此啊来抵债。此时窦娥只有7岁呀，但是已经是一个知书达理、善良勤劳的小姑娘。穷人家的孩子早当家嘛，窦娥也是小小年纪就经历了人间的磨难呀。没想到蔡伯伯的儿子就是个短命鬼呀，窦娥过去不到2年的时间，她竟然生病死了。只剩下窦娥和婆婆两个人在一起生活。婆婆虽然为人比较刻薄，但是呢，窦娥对婆婆呢如同亲生母亲一样，两母女相处的还算不错。俗话说呀，寡妇门前是非多呀，何况家里一老一小两个寡妇呢。当地呀有个叫张驴儿，跟窦娥家里刚好相反，他是和他爸爸两个单身汉在一起生活。于是呢，这一老一小啊，两个单身汉就看中了窦娥家的一老一小两个寡妇。蔡伯伯年纪大了呀，家里也没有个男人可以依靠，架不住的张驴儿父子的欺负啊，就从了老张。窦娥是个烈女啊，从一而终，坚决不从张驴儿。张驴儿就想设计害死蔡婆婆，想着蔡婆婆一死，窦娥无依无靠，更好欺负啊。有一天啊，窦娥给蔡婆婆熬汤，张驴儿啊偷偷在汤里面下了毒药，窦娥浑然不知啊，把汤给蔡婆婆送了过去。没想到张驴儿的老爹正好在，嘴馋喝了一口，结果张驴儿的老爹被害死了。死了人呀，自然要惊动了官府，汤是窦娥熬的，也是他送的，他就成了最大的嫌疑人。张驴儿为了把这件事彻底栽赃给窦娥，买通了官府呀，对窦娥大刑伺候。窦娥本来是坚决不承认的，自己是凶手，但是架不住官府的酷刑啊，最终屈打成招，签字画押，当即问斩。窦娥只是一个无依无靠的弱小女子，纵然她知道自己是清白的，但是没有任何办法来让别人来相信自己的清白。于是啊，在行刑的时候，窦娥提出了一个要求：高处悬挂3尺白绫，如有冤在身，尽血飞上3尺白绫，半分不落在地下；如有冤在身，6月晴空飞白雪；如有冤在身，死后当地大旱3年。就是这么刚，就是这么烈。你想让我死，可以，但是我要用我的鲜血来证明我的清白。这还不够，如果血溅白绫，那就证明我是清白的。我要6月飞雪，大旱3年。这就是窦娥死前发下的3个毒誓，既是对命运的抗争，也是对这个世道不公的报复。结果行刑后啊，果然血溅3尺白绫，接着下起了鹅毛大雪。此后3年一直大旱，窦娥发下的3个毒誓全部应验。哎，林老师啊，窦娥发下3个毒誓有何寓意啊？有何寓意啊？这3个毒誓啊，我们现在的人都知道，也非常熟悉，尤其啊是6月飞雪，经常被人看作有冤情的一个证明。所以很多人都以为窦娥发下的3个毒誓是为了证明自己是冤枉的，其实啊，这3个毒
士有三层不同的寓意。第一个毒士血溅白绫，是为了证明自己的清白，窦娥是冤枉的，这个只有窦娥自己心里清楚，任何人都不相信他，他不甘心自己呀就这么蒙冤而死，于是决定用自己的鲜血来证明自己的清白。白绫寓意着清白，血不落地，寓意着窦娥不愿意用自己的血洒在这一片肮脏不公的大地上。窦娥提出这样的一个要求，窦娥希望后人呐、通过血溅白绫来记住自己的冤屈。第二个毒誓，六月飞雪，是为了诅咒黑白颠倒的世道。窦娥啊，身处的是一个元朝社会，元朝是一个蒙古人统治时期，他们擅长攻城略地，但是不擅长治理国家，底层的劳动人民地位卑微啊，生活在水深火热当中。当一个人绝望无助到极点的时候，他只能寄予神明的力量。窦娥也是如此啊，在当时他是百口莫辩呐、他已经没有任何的办法让人们来相信他，所以他只能借助上天的力量，让老天在六月下雪。六月下雪是一种不正常，是一种颠倒呀。窦娥也是借助这种不正常的天气来讽刺着黑白颠倒的世道。第三个毒誓，大旱三年，是为了惩罚不公的世道。窦娥心中有没有恨？当然有，他恨张女儿，他恨腐败的官府，他恨这个不公的世道。如果前两个毒誓全部应验，那么他就用第三个毒誓来惩罚这个世道。在古代呀、人们没有足够的经验和技术来对抗自然的灾害，在自然灾害面前基本上都是束手无策，被动挨打的。尤其是大旱呀，这个是非常致命的，大旱就会导致没有粮食，没有粮食就会引起饥饿抢夺、世道动荡，甚至还会引起农民的起义，推翻现有的王朝统治。这种例子在古代是屡见不鲜。窦娥也是对身边的乡亲们有恨，恨他们不能打抱不平，但他更多的是恨官府，所以才希望用大旱来惩罚官府，甚至是动摇这个王朝的统治。这就是窦娥由来的故事，都明白了吗？